最近呢，就是我们家两个公狗啊，就是只要一到一起，俩狗就打得不行啊，咬的真的是有时候就把脸上都能咬出血，就是必须拿棍子才能制止，只能说拿到打狗棒可能会看到会稍微弱一点点，所以说因为这个事情呢，我也是感觉特别愁得慌啊，然后后来就在网上淘宝上看了一下，哎，有一个那个防咬神器，给它买了，咱们去拿回来试一试。你已经收到了啊，我就买了两个，先给他们戴上试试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到后期的话，如果说可以的话，可以多买几个，因为家里也有几个母狗，老厉害了。走。啊，放风时间啊，现在只有大黄一个人在外边，那个公狗马上就要出来了啊，一山不容二虎，看看他们两个会不会打起来，你看看。在里边急得乱转，估计一会儿就要出来了。这个公狗一出来，就跟着这个大狗，感觉不对啊，马上就要干仗了。两个狗狗打架的时候，你说拿出打狗棍会是什么效果？这炮兵打狗棍准备好了。你看，正在酝酿啊，马上就俩人不能在一块儿。都开始占地盘了，哎，他找他干，撒尿占地啊，看到没？这个打狗棍已经准备好了，等一下可能就会派上用场。出来的时候想进去，进去的时候想出来。夏天热呀。都会干仗，这次咱们买的这个小鸭子带上之后，看是会是什么样子的。好，撒播。小鸭子，我把上。这都是挑好的，这个得扣紧一点，不然一用劲儿就扣上了。哎呀哎呀哎呀！看到没？现在已经带好这个鸭嘴了啊，看看会不会灭一下它的气势，好像不太喜欢。哎呀哎呀哎呀！我的天哪，马上就要搞掉了。你看，这一只戴上也是不太舒服，看到没有？也是想着法子要把这个东西给弄掉。第一次戴上啊，你看，这个公狗就比较聪明，它知道用爪子去帮忙，然后整掉这个。咬人的口罩啊，不太适应。哎呀，马上又要掉了。这次用过这个还是可以的，防止他们打架，只顾着去玩这个东西了。你看，搞不掉，把他给气的呀，往那一趴。